透过空拍镜头，没想到台南还有这么一处美丽的池塘，加上四周复古老旧的城墙和斑驳的宅院，令人感受到古色古香的氛围。其实这里并不是历史古迹，而是由台湾手指画家匡乙收集了100多间老屋建材，前前后后花了30几年所打造而成，也让他营造出想要的颓废古城风，完成一座遗世独立的生活场景。这地方是我在30年前收集一些数百年的老砖来打造出来，再重塑。因为我觉得这些老砖都有一些文化的痕迹有历史的痕迹是很珍贵的。所以我觉得我做这一份工作的话，我觉得我很快乐。那我希望呈现大家都能够欣赏台湾就有的一些古建筑的一些历史。这座酷似废墟古城的秘境，其实一砖一瓦在创建者眼中都是独特的生命力，搭配平静表面的池畔，令人心旷神怡。采访当天，现场还有娱乐舞蹈小精灵和抖音小妹妹的古装表演，吸引游客驻足围观，就是希望让你仿佛置身在古典生活当中，来疏解现代人压力。这边呈现就是一个回忆，还有心灵放空的地方。因为现代人生活压力太大了，可以到这边来放松心灵沉淀，是一个很好的心理治疗。匡乙除了打造老唐艺术村，更是知名的手指画家。他在村内有一间画室，展示许多手指油画作品。对他而言，不管是自画像，或是最爱的救世主，以及台积电创办人张忠谋，都是他与众不同的创旧画法。需要的你把它拿掉，不需要的留着。这样的呈现的话，又可以创旧，看起来这个画面就不是新的，就是觉得旧，好像老画一样。所以我觉得，那你要改变一下你的思路，就是这样的慢慢，我就把它创旧，把它画出来了。多年来，匡乙以创旧艺术的方法开创，不只让台湾文物得以保存延续，也成为另类的旅游胜景。有机会不妨来一探究竟。记者郭恩吉台南报道。